咳嗽和发烧一样，是一种身体的自我保护，它具有防御性和保护性，能在一定程度上减少异物的吸入，防止支气管内的分泌物堆积，减少分泌物，防止呼吸道感染，是为了保护支气管以及呼吸道。引起宝宝咳嗽的原因有很多，包括表现症状有些类似的普通感冒和肺炎，前者是上呼吸道感染，多是由病毒感染引起的，后者则是指中末气道、肺泡、肺间质的炎症，多由细菌感染引起。咳嗽不会变成肺炎，肺炎是因为孩子一开始就被细菌感染了，最终呈现出咳嗽的症状。如何区分宝宝是由普通感冒肺炎引起的咳嗽呢？一、宝宝的咳嗽程度与呼吸状态。宝宝普通感冒时，咳嗽不会非常剧烈，痰量较少，容易咳出来。如果已经成了肺炎，宝宝的咳嗽会十分剧烈且频繁，从早到晚，很多时候痰多却咳不出。新生儿肺炎则可能不咳嗽，但是不吃不喝，口吐白沫。普通感冒时，宝宝不会表现出呼吸困难，在宝宝患上肺炎时，剧烈咳嗽还伴有呼吸急促、用力喘息、呼吸延长、胸闷憋气等情况。此时孩子的鼻翼会一张一张的，嘴唇也发紫，家长与孩子的胸部近距离接触，甚至能听见明显的痰鸣音，有咕噜咕噜般的声响，这是普通感冒没有肺炎特有的表现症状。另外，如果宝宝吸气时，胸骨上方随呼吸出现凹陷，专业名词解释为三凹征，并且肋骨与肋骨之间、锁骨上窝都出现凹陷，这就表示孩子患有肺炎。二、宝宝的体温，感冒引起的发烧都是低预热，往往在38度以下，如果使用退烧药物，就能让体温恢复到正常范围以内。与之对应的是肺炎引起的发热，宝宝症状明显会寒战，体温窜升至38度以上，持续2-3天，即使吃了退烧药，体温也只是暂时下降，过几个小时又恢复。三、宝宝的精神状态与食欲，普通感冒时，宝宝的精神状态可能并不差，甚至还会玩会闹，只是稍微有点咳嗽和发烧，稍一退下去立刻活蹦乱跳，对于吃东西也保持热情。相反，宝宝的精神状态很差，不爱或拒绝吃东西，不停哭闹甚至昏睡，并且伴有持续不退的高烧，那么肺炎的可能性比较大。宝宝咳嗽，吃止咳药可以吗？看着宝宝咳嗽那么难受，一些家长会选择使用止咳药，缓解孩子的症状，从而达到镇咳的目的。宝宝吃下后，也许咳嗽减轻甚至消失，但是痰液滞留在呼吸道内，反而会变成病菌繁殖的土壤和肥料，引发二次感染。常见的镇咳药如右美沙芬，主要针对干咳的患者，但痰多患者慎用，含有多种成分的复方止咳药物用途广，但最好不要乱给孩子服用，避免药物过量，要在医生指导下进行。多余的成分反而给孩子的身体带来负担。美国儿科学会也建议，未满4岁孩子不要使用非处方止咳药，以免效果不佳且出现副作用。如果宝宝满4岁，那么可以服用止咳糖浆或处方止咳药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